人的球拍啊是的旁边儿，从两人球拍缝里穿过来。这个球回的，他是真是4比0下意识的回这么一个球。第二局开局打得相当不错，丹麦队。开局还是很顺啊，正好跟第一局这个是相反的比赛。对上海连续失误。6比0，虽然擦到网，但是并没有影响。第二局上来，我觉得丹麦他的发球变化还是比较多，跟第一局比，他的在发球上这块也做得比较好。丹麦队继续发球，7比0。球没有过，印尼队拿到第1分，1比7。好容易啊，终于拿到1分。靠对方的失误拿到1分。现在丹麦女选手在后场进攻，男选手在往前封网。没有过网。对，还是男选手在往前，对女选手还有一定威胁。8比1，丹麦领先7分。又是一个投后场，那个球但是出界了。出界了。偷过了。对落点要求过高。9比2。这个球是滚网了，留在你的界内。一个幸运球。这个球，落在了界内。对判断出现了一点问题啊，以为出界了。丹麦队继续发球，10比2。
女选手在后场女选手猛攻啊！在后场的这个杀球、啊，这就是欧洲队的最大特点啊。那好，那么是跟第一局完全相反的一个局势啊，丹麦队领先，进入到了局间休息。双方发挥的还都是有起伏啊。第一局是丹麦队发挥的有些问题，第二局现在是丹麦队大比分领先。看长春的这位朋友说呢，丹麦女选手打混双哈，跟中国女选手像葛飞、高林、黄南燕有什么不同？这应该是问我们嘉宾老师啊。欧洲选手跟中国选手差别蛮大，对差别的应该还真是蛮大的。因为中国选手他的技术啊，特别是网前技术比较细腻，而且抢网意识非常强。那么欧洲女选手呢，主要擅长于这种后场进攻，可能力量更大一些，相比中国队来说，这是中国的混双跟欧洲的混双最大的一个差别。所以我们往往看到这个男选手在往前封网，女选手在后场进攻。我看很多的朋友在问，怎么没有女排？什么地方可以看女排？女排在下面的小窗口，大家可以找一下，在下面的小窗口精英赛是有女排精英赛的。那么另外的窗口呢是法网的直播，羽毛球、网球、排球3个球呢同时直播，大家可以来回的切换窗口呢进行观看。看看双方第3局是不是能够把比分打得焦灼一些啊，好看一些。第1局、第2局比分都是相差比较悬殊，各胜1局。这球出界了，稍微有点着急了，一个机会球应该说是。这个球就出界了，4比11，还是落后。就是2只拍子放到一起呢，刚听到一个还是他的这个对接发球这个效果非常好啊，速度比较快。这个落点非常刁。出圈这球啊！出现了一个空档，救不及了。是。这是一个判断失误啊！应该是界内啊。有6比12，印尼队呢是落后了6分。印尼队这会儿状态也正在逐渐找回来啊，慢慢在把比分迫近。这个球判断正确，终于判断正确了啊！是13比6，丹麦队领先7分。也是这个点推的，主要还是对方女选手这个球回的不到位。他们对这个点抢好以后，对方也不知道他要放哪个位置，所以羽毛球特别注重抢这个高点，抢点以后啊，可以做出很多的这种变化来。
漂亮的一个胯下，但是回过去的位置并不好，对，不到位。女选手做的这种的很少，很少哈。男选手一般的这个动作做的还是比较多一些。但印尼的女选手很聪明的打一个重复球，是7比14，那么印尼队还是落后了7分。这一顿双方应该说发挥的算是都比较正常，只不过开局的时候，这个印尼稍微两局的开